想要看透一座城市的靈魂，別去仰望最高的大樓，而是鑽進最深的老巷，去尋找那些招牌快褪色卻依舊飄香的在地滋味。這次我們來到高雄，把腳步停在鹽埕區，這裡曾經是老高雄最繁華的銀座。浪潮雖然退去，但傳承3代的實力早就把城市的記憶煮進湯裡。沒有浮誇的裝潢，只有最純粹的職人堅持。這一集我們直接發動在地的麥卡，找來了我們在地老朋友，加上最強的 YouTuber 吃貨團，要把鹽埕區的美食一次收齊。高雄的朋友們，快來驗收這份清單，看看我們有沒有吃進你們的心坎裡呢？今天來到高雄鹽埕區，拍了這麼多美食呢，竟然沒有來過這一區。那這邊呢是高雄很多老字號都集中在這邊。那今天比較特別的是說，我們問了一些高雄的在地 YouTuber， 還有高雄的在地同學們，然後再加上一些美食旅遊類的 YouTuber 來推薦我們，就是這邊好吃的東西有哪些。那不知道今天的這些清單呢，大家會不会認同？這一間呢，它是老辣妹的攝影大哥，還有澱粉小姐的攝影大哥共同推薦的。但他們推薦的時候呢，有說，就是他们的主持人呢，都覺得這一間他們覺得吃起來還好。那包括我們家的攝影大哥呢，也是蠻期待這一間的。那不知道我吃起來會覺得怎麼樣？這一間搞不好就是攝影大哥都會喜歡的。我來吃吃看。哇，这碗的湯啊，我非常的喜歡啊，它就是有濃濃大骨味呢，然後再加上一點點的油香。那只是說呢，我覺得它裡面的料呢，火候控制的不太好，都稍微有一點點老掉了，對我來說。但我覺得如果呢，就是所有東西可以再嫩一點的話呢，會是一碗我很喜歡的綜合冬粉。對，其實我覺得它有些人會不喜歡，會覺得它湯味道太淡。那我覺得很剛好，因為我不喜歡喝太重口味的，所以我覺得我很喜歡，而且我覺得它的料非常的大塊，所以你吃起來很爽。而且我剛剛就聽阿雅說，許先生每次來就咻咻咻，因為我剛剛在吃的時候也是咻咻咻的感覺，所以我是喜歡的。它這一碗綜合冬粉其實料真的還蠻豐富的。我看一下菜單上面啊，它有很多單品項，比如說腰子冬粉、豬心冬粉等等的。那除了呢鴨肉沒有在這碗湯裡面出現，基本上其他豬的部位都有在這碗湯裡面了。其實你剛剛說這一碗好像有點小貴，其實我覺得不貴，因為裡面有豬心、腰子，而且因為料的分量還蠻多的。腰子好吃。我自己是會經過會特別來吃的那一種，我自己啦。我們另外還點了一個綜合切盤，但我覺得這些東西呢，其實就是剛剛綜合冬粉裡面會出現的東西。那如果說你覺得就是單吃一碗綜合冬粉不夠的話，你可以再點一盤來加強一下。簡單就是補充的料這樣子，其實還蠻讚的。其實我覺得它豬心還蠻強的，雖然說呢，就是我覺得口感掌握的沒有很好，可是呢完全沒有腥味。那我現在就是吃下來就覺得說，果然攝影大哥都比較喜歡這一間啊。我喜歡，他們也喜歡，主持人都不喜歡。我站在中間，再中間一點。我們今天本來沒有想要點鴨肉，但是附近的有名的鴨肉現在都關了，所以只好點一下。那我們剛剛吃就覺得，它鴨肉吃起來還蠻甜的，尤其是加上他們家這個甜甜的醬油膏啊，更能把鴨肉的甜味帶出來。那我覺得高雄人應該對鴨肉這個非常的標準很嚴格。對，所以就交給大家評論了。我要出賣一下這兩個頻道的攝影大哥，他們在跟我推薦的時候講說，他們家的主持人呢吃不懂。拜託，什麼叫吃不懂？那不合口味，你們兩個回去跪鍵盤好不好？這一間是阿財雞絲麵，講到這間店呢，大家都非常的興奮。它是3歲半的碎碎兒推薦的，然後呢，澱粉小姐攝影大哥許先生同時也有推薦這一間。
那穗穗兒說，因為他大學啊在高雄這邊念書，所以呢，他非常非常喜歡吃這一間，每次小菜都會點超多。那你也一樣在高雄念大學，為什麼你沒有吃過這一間？因為我在北高雄居多，所以我比較什麼南子啊、什麼仁武之類的比較熟一點，所以我都會推薦吃仁武烤鴨。我也是超喜歡吃雞絲麵的人，每次只要去超市看到都一定要拎一包回家。但是呢，我是第一次看到雞絲麵裡面啊，真的有放雞絲哎。你以前吃的时候都不是雞絲麵的，覺得就是只要這種黃黃的麵就是雞絲麵。對，先來吃一口，因為它的麵體看起來特別厲害，跟我們一般買回去煮的不太一樣。它這個雞絲麵吃起來真的不一樣哎。進到你的嘴巴裡的時候，你可以感覺到那種像意麵的微微粗糙感，不是像我們一般吃到那種雞絲麵完全是滑滑的感覺。我们不能想象這個味道哎，我要吃吃看，我要吃吃看。我覺得這個真的不一樣哎，我們這種台北粽，對，吃起來它那個麵體比較粗一點，而且它吃起來是有彈性的，一般我們吃雞絲麵是沒有的。對，但是整體的味道呢，還是你非常熟悉的那種雞絲麵。那我剛剛喝了一口湯呢，覺得它的湯呢就是那種油香加強版 Plus 的雞絲湯麵。我覺得如果是北部人吃到，會覺得是你沒有吃過這麼好吃的雞絲麵的感覺。是太監雞，許先生說來這邊呢，一定要先來一盤再說。我剛剛看這個雞肉，它的表皮啊，真的像公公的皮膚一樣。我今天有點燒香，因為我昨天去看 GD 的演唱會，才不是這樣。它冰冰涼涼的，然後真的也沒有什麼雞腥味，那種很新鮮的感覺，好舒服的這個。這雞肉吃起來真的又嫩又甜，然後你看哦，它這個雞整個的紋理啊，再加上裡面的肉凍，你就知道這個吃起來一定是好吃的東西了。而且我很喜歡它做這個鹹水的味道。我們本來只想點1、2樣小菜，可是剛才點菜的時候看到它台面上，哇，這些東西都超強，然後不知不覺呢就變成這樣子一大盤了。因為我很喜歡吃小菜，我光看到那個櫥櫃我就知道它一定非常的強。說真的，我一看就覺得比上一間強，這邊上一間已經很強了。對，它每一樣看起來呢都是非常有光澤的，這一隻還不用吃就知道非常好吃了。而且有一些很特別的東西，像天梯，因為在北部不是這麼多人有在賣這個東西的。這個是生腸，它擺在台面上的時候呢，也是這樣子，哇，亮亮的，很有光澤感。然後上桌的時候，不知道為什麼他把所有的山海醬呢，全部都放在這個生腸上面。跟我剛吃了一口，味道非常的，大家很喜歡，超好吃，我給它99分。這個是天梯，就是豬的牙齦的部分。我在美食節目上面看到很多了，可是我自己還沒有吃過，所以來吃吃看吧，鼓起勇氣。你竟然沒吃過？我一看到這個我就馬上點，而且它的狀態很好。沒有什麼異味，然後呢，咬起來就很像，就也是那種脆脆的東西。講真的，我覺得跟生腸的味道並沒有差多少。其實我跟你講，它很像軟骨，然後跟那個生腸中間的那種介質，對，它沒有軟骨那麼脆，跟一些筋的那種感覺很像，所以它吃起來口感其實蠻特別的。這樣就會知道這家的小菜應該都處理得蠻不錯的，這樣吃下來都是那種甜味啊，沒有什麼奇怪的味道。目前這2個小菜超級強的。這是我最愛的豬舌，一定新鮮，因為它那個新鮮度很夠，所以它的光澤非常的好。我剛沒沾醬，然後它吃起來是稍微有點鹹鹹的感覺，可能過了什麼鹹水這樣。就跟它那個太監雞的鹹水是應該是一樣的。它的嘴邊肉，你看它的肉的紋理，有沒有都是特別的這樣子，蠻分明的。這個非常有光澤的軟絲。它這軟絲啊，這樣子一份是65，其實不貴哦，因為很多都是給你分量很大，然後賣個200塊，也不是很大，因為軟絲本來就很貴，所以可以小小點一下，還不錯，新鮮脆甜哦。它這間小菜我真的可以給到99分，好強，好喜歡哦。如果跟上一家比起來的話，我會覺得，把小菜的力量留在這邊，因為上一家的是很厲害，不過上一家有一些取代不了的東西，因為它那邊有腰子什麼，這邊沒有。
吃完我只是覺得很羨慕碎碎的，他大學的時候就有這樣的鑑賞能力，吃這麼好吃的東西。你也是開始拍影片才開始吃這些小吃，才知道說哇，小菜那麼好吃這樣。對，我們才剛吃完，超飽的，然後就收到澱粉小姐的訊息說，大力推薦乾的雞絲麵。因為乾的話呢，它是2球麵，而且油蔥味超香，好吧，只能留給你們自己來試嘍。大家來吃要知道哦。这一家是李家元仔湯，一樣是澱粉小姐的許先生推薦的。然後這個東西呢，其實我們以前有吃過，但現在來到這邊呢，因為東西吃多了，看到櫥窗就知道說，哇，它的料其實是蠻厲害的哦。我跟你講，我們今天吃的啊，每一間應該幾乎都超過50年，像這一間應該好像有70幾年了。我們今天點的是綜合冰，它就是台面上的所有的配料呢，都會挖一點點給你。然後我覺得這樣，就是小小碗的，你不用吃到太負擔，然後就什麼都有，可以吃得很滿足。它有單獨紅豆湯啊、銀鴨湯啊，也有花生湯。但我覺得綜合，你就是先吃吃看，看什麼料你最愛。對啊，但是如果你有什麼東西是偏不愛的，你也可以事先跟老闆說。来重溫一下，其實我也忘記了，因為我們上次吃可能已經好幾年前了，小孩剛出生的那幾年了。驚訝的表情。那紅豆啊，放到嘴巴裡面，基本上一開始感覺不到什麼那種紅豆皮的那種苦愛感，對，然後非常的沙，很像喝紅豆沙的感覺一樣。給大家看一下啊，紅豆，哇，真的是豆沙膠囊就是這樣。再來這個呢？它不知道是薏仁還是什麼麥角，因為有的店裡面呢，這2種都會有，然後他們這2種東西長得非常的像，但總之啊，非常的綿密，非常的爛，好好吃哦。我們剛去跟老闆求證了，老闆說那個就是麥片，它就是我們平常在吃的那種麥角，然後它吃起來我覺得很像花生跟薏仁中間，然後中間比較滑，所以吃起來滑滑的，口感蠻好的。这個營養很有咬勁啊，而且它超特別的，它並不是整個圓圓的，它是這樣子，就是切的這樣子不規則形狀。我跟你講，它的這一間的料啊，超級古早味。如果你很愛吃古早味的話，這一間真的是非常的強哎。我覺得不只吃一個好吃，也吃一個情懷。我跟你講，我最期待其實裡面有個東西，就是那個芋頭，非常厲害。我們先不吃，然後你給大家看一下這個芋頭的樣子。它就是整個是芋頭纖維出來的，它是有點像把整個芋頭都留在上面了。你試試看，我有吃過類似像這一種，很少吃得到，可是都很厲害。它有綿，然後同時你又可以吃得到那種稍微有點塊狀的感覺，介於塊狀跟綿之間。因為芋頭的纖維啊，你去咀嚼它的時候會有多一點香味，所以這種的話吃起來香味就特別的足夠。而且它是那種蜜芋頭，你可以吃到那種糖甜蜜的感覺，可是又不會太過的甜。我跟你講，我剛剛一來的時候就看到那個芋頭，我就真的哇！太喜歡了，這個一看就知道厲害了。如果可以單買1碗的話，我可能會買1碗回去慢慢吃的那一種。你也可以注意一下它的台面，它台面的綠豆啊，也是有點像人家那種鹹綠豆的那種樣子，所以它非常古早味啊，好喜歡哦。可是就是重點就是你要很喜歡古早味的人，哇，你這間絕對不會失望。我覺得吃東西就是這樣，你吃多了你就會知道什麼東西真的是很厲害。我們以前有來吃過這一間，我只是覺得說那時候只是覺得說，好吃哦，蠻好吃的。可是我現在覺得它超級好吃的。隨着時間我們吃多了，就發現說哇，真的很厲害，因為它這些東西我們平常別的地方吃不到，而且也真的可以分析得出它到底好吃在哪裡。
這一家是遇見章魚燒。那我們今天呢點的口味叫做金色流沙。這一間呢又是澱粉小姐許先生推薦的，然後還有珍奈特珍珍呢也非常推薦這一間。那我刚剛呢看到這個板子上面它是用手寫的，我就問老闆說，你們是不是幾乎每天都會換菜單？他說對，其實是這個樣子，所以口味呢是沒有固定的哦。好，我們趕快來吃一下。哇，超愛！它是那種你插下去，咬到嘴巴。它外皮是酥的那一種，然後裡面還保持還蠻柔軟的，而且呢，它真的鹹蛋黃的香味很香哎。我跟你講，因為我看到它的外皮啊，跟我们一般吃到的章魚燒，不管是日式的還是台式的，都不太一樣，因為它看起來蠻像花枝丸，然後炸得很酥的樣子。我還第一次看到這個樣子，而且很大顆。我必須說，它這個真的是非常的特別。它咬下去的時候，那個酥脆感啊，很像我們在吃那種派克雞排的皮。对，表面真的有一點點像。對，然後吃到尾段的時候會有一點黏牙的，所以是你完全沒有吃過那種章魚燒的口感。我們剛剛看老闆在夾那個章魚的時候啊，哇，好大一塊哦，就是非常的真材實料，口說無憑，是不是真的很大塊？而且我跟你講，它的章魚還蠻新鮮的，整個吃起來是非常的好吃。我經過真的是可以來試一下。珍珍說她的朋友每次經過就會念一下，這個如果是我經過，我也會念一下，一定要買的。我第一次看到買章魚燒還有附泡菜，就像黃金泡菜那種海帶絲，試試看，很好吃，跟這個很搭。所以它這個創意真的很好，而且吃起來就是很爽。它其實它的皮不是完全是日式的，可是它旁邊的整個佐料都很日式。你們看，這個是今天的口味，其實我每一種都還蠻想試試看的。那老闆說他幾乎每一天都會換口味，除非遇到特殊時期的時候，比如說颱風天蔥太貴，或者是叫不到某一些原料的時候。這一間是金華餐廳，我們今天晚上呢跟邱先生的在地同學一起來吃餐廳，然後這間餐廳是他選的，那剛好珍奈特珍珍呢也蠻認同這間餐廳的，也有推薦我們一些菜色。請問柯先生為什麼會推薦這一間餐廳？我是在地同學，好久不見，我好想你們。上次你突然出現了一下，就一張照片而已，竟然有人認出來。還是有點流量的嘛，沒錯，還是有點人。有人叫你趕快去開一個頻道。我在高雄也是有流量的哦。有。就是這家餐廳呢，因為它是那種傳統式的那種炭燒的紅鍋，蠻特別的，在這個火鍋界應該比較少這樣子的形式在這個。然後它的菜色也是跟外面的火鍋稍微有點不一樣，手工的角類啊，還有一些手工的那個火鍋料，其實都還不錯。其實待會上菜的時候再給大家仔細的介紹一下。謝謝。什麼都還沒上，先上了一個炸丸子。這炸丸子還蠻特別的，外面的炸酥酥脆脆，裡面咬開來呢跟獅子頭一樣，是非常嫩的肉丸子。然後它沾了一個像甜面醬的東西，我從來沒有吃過這樣子。它那個有點像甜面醬加一點腐乳醬，可是看起來黑黑，其實算蠻鹹的，可是很夠味。而且我剛剛以為這是火鍋料，結果它是直接上來就可以吃。我沒有吃過這種口味的東西。這家店呢，就是你除了煮那種傳統的，那叫什麼，就是紅鍋的火鍋之外呢，還有一些熱炒可以點。這道菜呢叫做羊肉炸椒，從來沒有聽過，非常特別的東西，很像是很嫩的這種羊小排呢，然後炸了麥脆雞的粉，再沾上甜面醬，而且它很嫩，而且吃起來那個整個羊味很重，可是是很舒服。我喜歡吃羊味會很愛，可是我不確定不敢吃羊的人敢不敢吃。有羊肉香，但沒有羊肉腥，有香而且那種奶的味道。地瓜上來了，要趁熱，不然等一下冷了呢就拔不起來了，而且也沒有絲可以看了。然後這個拔絲地瓜呢，是珍珍推薦我們說來這家餐廳一定要點的，來吃看它到底是不是很好吃呢？這一份100，我覺得很划算的。
然後他說一定要先弄一弄，不然真的就是會全部都黏住這樣子，看起來好行哦。這我一看就覺得會好吃了，所以我非常期待你的表情。這麼好吃又燙，拔絲地瓜相當的好吃，主要呢是它外面裹的那一層糖呢沒有到非常的厚，所以你可以吃到酥酥脆脆，然後也不會太甜，也不會說太刮口。它感觉讓我吃到那種很好吃的糖葫蘆，然後裡面吃到很好吃的炸番薯。很好吃，而且它還有那個芝麻香味在外面。对，我覺得這個呢，就是你放在飯後甜點吃，會覺得相當幸福的那一種。因為它現在吃熱熱的非常好吃，我跟你講，它冷掉一定會超好吃的。煮火鍋用銅鍋真的是特別的有感覺。那我們發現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我們在台北呢，如果你點這種什麼魚餃啊、蛋餃啊，你只要看到3季的時候，你就會覺得說，哦，這家火鍋店非常的識貨。那在高雄呢，我們看到他們用的是口福蛋餃、口福燕餃啊，就是口福他們家的。那朋友說呢，其實有很多的火鍋店呢，也都是指名用這一間，就是北山什麼？北山記南口福嗎？人家可能有好幾家都是很厲害的啦。像我以前學校是什麼？北長庚南一手，被大家知道我的爛學，哎，不，被大家知道我的好學校了。一手如何？很棒。它这个羊肉湯頭非常的特別，它喝完之後呢，會有一種回甘的感覺。它那個湯不會燥，而且其實還蠻甜的，那種是紅燒的味道。你如果要把它歸類成紅燒或是藥膳，我覺得都有一點點難歸類，比較像是在2個路線的中間。喜歡。這個是原本鍋底裡面的羊肉塊，來試一下看看。其實跟剛剛炸的那個應該是一樣的。因為它的那個肉很嫩，然後其實他們很有羊味，但是你覺得是沒有羊騷味的。但我蠻喜歡吃羊的，所以我不管怎麼吃我都很喜歡。剛炸的比較吃不出來，可是放在鍋裡面的呢，真的羊味就會稍稍重一點。我個人呢比較喜歡這種羊肉塊，它多於它剛剛的羊肉片，因為羊肉片它跟外面好吃的是差不多的，那我在外面吃就可以了。所以我覺得可以把一些扣打留給這個羊肉塊，然後其他比較特別的東西。就是以優劣來說呢，羊肉塊是更能夠看出來它勝出的地方。這個是川丸子，這個吃起來也是非常好吃，我覺得很像是獅子頭的縮小版，然後更鮮一點，更軟一點。裡面是粉紅色，這煮蠻久了，不是沒熟哦。我覺得這個一定要點。最後呢是這個口福燕餃，口福蛋餃呢剛剛已經都被吃光光了，我現在夾不到半個，可是呢非常的好吃，因為他們的手工感啊非常的強，我光是看那個蛋餃就知道說它應該就是在那種鐵板上面煎的，就很有那種痕跡。我們常常吃3季的，我覺得這個吃的還會讓我們覺得很驚豔，很不錯。我們回到飯店來總結一下，今天非常感謝我們這些好朋友們的火力支援，提供我們非常多好吃的名單。我跟你講啊，我們就是好像是從台北，因為這些東西台北都有，可是跑到高雄啊來吃的，就覺得好像找回那種傳統味道。像我們吃的第一間啊，發現男生對吧，攝影師大哥都喜歡吃，可是女生都不喜歡，不科學統計。後來想到，有些東西就怎麼樣，男子漢愛吃，然後女生比較細膩，比較不喜歡吃。那我們常常在吃一些東西的時候呢，就會有人喜歡，有些人不喜歡。我覺得可能會跟你的性別啊、你的生活習慣啊，然後吃的東西的鹹淡有關係。那我覺得今天算蠻開心，因為好多東西都非常的傳統，都很有那種老靈魂。那我覺得鹽埕區真的是非常的老城區的感覺。對，那其實就是說真的，這些東西呢，我們在台北並不是沒有吃過，不過呢，來到高雄的話呢，就會覺得說，好像吃到那種我們在台北吃的東西，但是它最傳統、最原本應該要有的樣子。我覺得如果你可能在台北啊，或是北部吃膩的話，你來走一趟啊，我覺得你一定會覺得特別有新鮮感，而且我不知道我們今天真的算是吃得很開心、很興奮，也是。蠻興奮的。好啦，我們今天就先到這邊啦，也謝謝大家，謝謝我們這些好朋友啦。好了，先這樣，拜拜。拜拜。